新本传五千一万又一万，破这图龙回风无从乱搞不可怕，破龙我我暴毙汉人我锦绣河山人的八千，一路银河越南子航都往前站，我们翻过了山山和五岳也依然要往前看，我们走遍了五湖四海从来不言苦和难，不管披星戴月那好和尚唱与我作伴，到最高点日喀则伫立喜马拉雅巅，到最东边下大雪大雪飘在了漠河边，到最西边一郎天光在喀什转个圈，到最南边碧海天龙腾出海浪滔天，挥毫提笔划我山河，剑锋前人画着巍峨，